两岸最近军事动作频频，解放军东部战区最近又公布了最新的影片，十枚东风11A 弹道飞弹同时发射。由于东部战区是离台湾最近的战区，再加上东风11A 又被认为是两岸一旦开战的首轮火力打击，它还能够规避美国的爱国者防空飞弹拦截，挑衅意味可以说呢是相当浓厚。军事专家分析，此举正是冲着台湾而来。行政院长苏贞昌狂酸对岸，说中国用人民的血汗钱来破坏区域和平，相当的不应该。而就在这个敏感时刻，美军也有动作，传出有两架美国空军 B-1B 轰炸机朝着台湾飞来，美中台三方的互动持续的受到国际关注。炮火声轰轰作响，解放军十枚东风11A 弹道飞弹同时向天空发射，摧毁机场跑道、机堡。曝光的一分钟画面看起来很震撼。中国东部战区试射东风飞弹，过往只公布照片，如今影片也曝光，剑指台湾意味不言可喻。东部战区本来就是针对台海的，东风11A 导弹其实就是大家所熟知的面对台湾的那个900颗、1000颗的主要的导弹的类型，特别暴露东风11A 的导弹，那看得出来，它这个针对台海的局势是非常强的。解放军东部战区掌管华东地区的武装力量，涵盖层面从江苏到福建省。先前传出沿岸被900颗飞弹对准台湾，东风11A 就是其中一型。它的飞弹射程300公里，载弹量800公斤，弹头机动小翼，具末端机动能力，可提高打击精度，还能规避美国爱国者防空飞弹拦截。国军对于台海区域安全情势都能够及时的掌握，严密的监控。飞弹也都是人民血汗钱做的，用来威胁破坏区域的和平，那更是不该。面对中国飞弹挑衅，苏贞昌老神在在。而美军传出也有动作，记录军事飞行器动态的推特账号“飞机守望”25号贴出两架美国空军 B-1B 轰炸机从关岛起飞后，向西北方向行驶，朝台湾飞过来，未来可能到达东海或南海。美中台三方互动牵动区域局势，持续备受国际关注。记者蒋刘湘山台北报道。